守护了23年清白的富家千金，却被迫嫁给了一个乞丐。而当千金闺蜜得知此消息后，竟将消息公布给各大报社，使得千金家族一夜间丢尽脸面。只因这一切都是她为了打压千金所设下的圈套。可令她没想到的是，眼前的乞丐竟是活了万年的不朽先帝，此刻只是下界历练繁星，却不料竟无意间捡了个富家媳妇。而此时两人刚回到苏家豪宅，就见几名女仆人上前为苏然接包换血，唯独没有理会身后的林天生。这也是苏家人提前跟仆人们打了招呼，好让林天生难堪认清自己的地位。林天生对苏家仆人的无礼虽说不在意，可自己好歹是仙界的一代传说，哪怕现在没人知道自己的手段，那也不能丢了面子。你去给我倒杯茶来。回到客厅，林天生也不顾其他人在，自来熟的坐到了沙发上，对着边上的一名仆人使唤道：“看见这小子态度如此的嚣张跋扈，苏家众人皆是惊呆了下巴，那气势哪里像是一个穷小子该有的？”女仆愣在了当场，一时间竟不知该如何是好，只能用着询问的目光看向了坐在沙发的一名中年男子。那中年人冷声说道：“去吧，给客人倒杯水。”是，老爷。仆人听闻随即马上服从。而这名中年人正是苏然的父亲苏大和，坐在他边上的高贵妇人便是苏然的母亲楚梅。紧接着楚梅便对着林天生说道：“我丑话说在前头，就算你跟我女儿领了证，但要想真正的入我们苏家的大门，那也不是那么容易的。我希望你能有自知之明，趁着年轻好好努力，因为现在的你啊，连给我女儿提鞋的资格都不配。”听完这话，林天生来了兴趣，便是问道：“那要怎样才算有资格入你们苏家的大门？不说夸张，豪门势力放在仙界连蝼蚁都算不上。”林天生身为仙界传说，那更是不放在眼里。楚梅抱着双臂，一副刻薄的说道：“我不说多，起码也得有几十亿身价，又或者得是一名武者吧。”听到这话，林天生神色有些诧异：“武者？我当是什么呢？从来没听说过。你看看，你看看，这小子连武者都不知道，真是太丢人了。”楚梅气急败坏的说着，随即又起身气冲冲的走回了2楼。而苏大和也无奈啊，林家偏偏就是要苏然嫁给这种人，若不这么做就得不到他们的援助，那苏家就只能等着破产了。哎，算了，只是委屈你了，然然。苏大和对大女儿抱歉的说道，能看得出来他心里满是愧疚。闻言，苏然说道：“我没有关系的，爸爸，至少我们还有机会，还有小妹不是吗？到时候让她跟秦家联姻，以秦家的势力，我们苏家在以后一定能扳倒林家。”听着父女俩的交谈，一副要吃了大亏的模样，一旁的林天生心里有些哭笑不得。他们要是知道眼前的穷小子是一个修仙界的大能，不知又作何感想。可林天生并不打算跟这些人说自己的事情。紧接着，苏然又看向林天生，并真诚地说道：“林先生，虽然是我们苏家麻烦你在先，但我也希望你能清楚自己的位置。我们苏家在江南虽不是最顶尖，但实力还是排在前5。对外你确实是苏家的上门女婿，我苏然的丈夫，我们可以为你提供工作跟资源帮助，但对内我希望我们能够保持距离。”林天生听闻摇头苦笑，随之说道：“那我可以在外面随便找其他的女人吗？”听闻此言，苏大和立马拍案而起，怒道：“不行，真是混账东西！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名义上已经是我苏家的上门女婿？你要是敢在外面乱来，小心我打断你的腿！”苏大和怒气冲冲的说罢，便甩手离开。而现在整个客厅之内只有林天生跟苏然以及边上的几名女仆。林天生的脸色无比阴沉，打断自己的腿，这种话哪怕是其他界域也没人敢当他的面这么说。但在下一秒后，林天生又表现出了一副无所谓的模样，一些凡人而已，如何能影响到他的心境变化？反而是一旁的苏然跟几名女仆，在那一瞬间突然觉得心悸气短，整个人都差点失去了意识。林天生并不知道他在刚才无意间流露出的一丝丝威压，差点让客厅内的所有人当场送命。苏然也没有察觉到刚才的压迫感来自于林天生，只是觉得在刚才的某个瞬间，自己好像在鬼门关走了一遭。他觉得兴许是最近太过于劳累所导致的。林先生，我们不是那个意思，我的意思是我们2个人没有任何的感情基础，往后的事情以后再说好吗？你算好人做到底，先在这里住下吧。我们苏家也是真心希望你往后能有出息。苏然心里觉得对林天生有愧疚，毕竟他是无辜的，无端端的被卷入了苏家跟林家的争端之中。闻言，林天生面不改色的说道：“你这个态度让我很满意。说实在的，要没你这2句肺腑之言，这个房子里的所有人没一个能活，那我就留下陪你们玩一玩。”听闻这话，苏然一脸的无语之色。这家伙刚给他点颜色就要开染坊，说的跟真的一样。但早就掌握了林天生一切信息的苏然，自然不会相信他能有什么实力。接下来，苏然命人给林天生收拾出了一间客房，再如何还是先把他给安顿下来再说。第2天一早，林天生的房门才打开，就见到苏然正站在门口等着他。苏然板着个严峻的脸色道：“等会你跟我去公司，我给你安排一个工作。”听闻这话，林天生愣了一下，让他在仙界修行万年的林天生去工作，去斩妖除魔他在行，其他的他也不会啊。思考片刻后，林天生问道：“我什么都不会，你打算给我安排什么样的工作？”被林天生这么一问，苏然有些哑然，随后无奈地问道：“你以前做过什么？”除魔卫道。林天生几乎没有思考1秒钟，一本正经地回答：“除魔卫道。”听到这个回答，苏然满脸的诧异，整个人直接无语住了。呵呵，你的中二病果然不轻，就你还除魔卫道？缓了会后，苏然又是语气温和地说道：“好吧，我不管你之前是做什么的，但从今天开始你要听从我的安排，好吗？”林天生沉思了许久后点了点头：“行吧，不过要我感兴趣的才行，不然再高的工资我也不干。”听到这番话，苏然心里有些生气，可他又不知该如何对着林天生发火。随后，苏然带着林天生来到了自家的写字楼，经过一整天的挑选，整个集团上下居然没有一份工作是适合他林天
生的？不是吧？就让你坐在办公室里批阅文件，这份工作轻松又自由，多少人梦寐以求都得不到，你居然不做。在办公室里，苏然对林天生表示出了极不理解，同时万般的无奈。这回他总算是明白了，这个林天生除了有点帅气之外，简直是一无是处。林天生摆了摆手说道：“不行不行，这个工作太枯燥乏味，我不喜欢。我倒是觉得做个保安之类的比较合适我。”你说什么？保安？这话不说出口还好，此言一出，苏然差点被气得从座位上蹦跶起来，真想给林天生狠狠地来上那么一拳。堂堂苏家的上门女婿，居然只想去做一个保安。苏然被气得脸色通红，但他绝不会让林天生真的去做一个保安的，哪怕是把他养在家里，他苏然也绝对不能让林天生出去丢人现眼。现在离婚那是更加行不通，因为在当时林家还给苏家下了一个套，只要苏然跟林天生离婚，那么林天生将会分得苏家一半的产业，这对于苏家来说绝对会是一个致命的打击。你可真让人下头啊！算了，你先回去吧，我现在一刻都不想再看见你了。苏然看到林天生那一副无所谓的模样，心里就来气，但在短时间内拿林天生又毫无办法。回去是回我自己家。闻言，林天生以为苏然这是要把他给赶走了，苏然恶狠狠地白了他一眼，没好气的道：“当然是回苏家呀！”看见苏然气成了这样，林天生心里觉得这个女人真有意思，于是便说道：“能让我成为你们家的上门女婿，确实是你们的荣幸。”听闻这话后，苏然再也绷不住了，直接气急败坏地拍而起，怒吼道：“荣幸？就你这样的也配？你连男人最基本的上进心都没有，你就是一个烂泥扶不上墙的东西。”兴许是因为这阵子他已经承受了太多了，在面对此时的林天生，他把最近攒下的所有不甘与怒火都发泄了出来。此刻苏然就像是一个发了疯的女人，两手胡乱抓起桌面上的任何东西，疯狂的便朝着林天生狠狠地砸了过去。然而林天生竟是出奇的平静，任由苏然发了疯一般的朝自己扔东西，他站在原地一动不动，不躲也没有做出任何的防御，直到一把水果刀被他扔了出去，笔直的扎进了林天生的胳膊上。苏然这才突然意识到了自己的失态，整个人立马又安静的愣在了原地，喃喃道：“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看到他安静了下来，林天生无奈的叹出了一口气，边是拔出了扎在自己胳膊上的刀子，边是不以为然的说道：“真是麻烦，果然你们女人都是一个样。”说完后，将手中的水果刀扔在了地板上，随后双手插兜，便要转过身离开。在临走之前，他头也不回的对着苏然说道：“时间会证明一切，我是一条龙又或者是一条虫，现在下定论的话，我觉得还为时尚早，毕竟我们昨天才刚领证，你觉得我说的对吗？”留下这句话后，林天生便消失在了苏然的视线当中了。时间会证明一切，也不知为何，苏然脑海中居然正在回荡着林天生刚才说的话，随后整个人显得非常的沮丧，一屁股坐回了座位上。是啊，这才刚开始呢，他林天生只不过是一个乡下出身的孤儿，打小就没有任何的基础，又怎么可能让他一下子成气候呢？想到了这里，苏然心里也开始慢慢释然了。但有一点在他心里永远也不会动摇，那就是他要让林天生有出息，终有一天他绝对要以林天生去狠狠地打林家以及那些家伙的脸。独自安静了片刻，苏然心里好受了许多，只是回想起刚才自己的失态让林天生手臂受伤，心里确实是过意不去。晚上回去再跟他好好道歉吧，苏然自言自语地说道，随后又拿起电话把自己的女秘书给叫了进来，让她收拾一下办公室里的糟乱。时间很快就来到了晚上，此时苏然刚下班回到家门口，却是惊讶地发现自家大楼正在嗡嗡的震动，巨大的震动震得整个别墅都震动了起来。怎么回事？发生地震了吗？这也好在苏大河跟楚梅以及小妹苏可欣这回没在家，但家里的仆人可就遭了大罪了。自从下午林天生扛着一对新买的音响回来，他们就被这突如其来的震动给震得四仰八叉，心躁不安。大小姐，你可算回来了，你快管管新姑爷吧，这都闹腾好几回了。仆人们欲哭无泪地跟苏然哭诉道。听闻是这震动是从林天生的房间里传出来的，苏然吓得大惊失色，我的妈啊，他这是要上天啊！二话不说，连忙脱掉高跟鞋，拖鞋也来不及穿，踩着丝袜便是冲上了楼。来到林天生的房门前，直接抬起黑丝包裹的大长腿，一脚将房门给猛地踢开，便是发现林天生正在地板上闭眼打坐，而边上的音箱竟然开到了最大，不断发出无比刺耳的嗡嗡声。快给我适可而止啊！苏然大吼着上去就是一脚，直接将林天生刚买的音响给踢翻在地，随后又顺手拔掉了电源插头，那嗡嗡声便是戛然而止。林天生眉头一拧，缓缓睁开了双眼，便是看到那一脸怒气的苏然正站在自己的跟前。你什么毛病？不会敲门吗？有毛病的人是你吧？跟个疯子一样，你把音响声音开这么大干嘛啊？苏然气得已然没有了高贵优雅，直接对着林天生就是一通破口大骂，就连在回来的路上想好的道歉话都被他抛之脑后了，还真特么的是捡回来了一个神仙了。这才刚好一会，然后扭头就给了苏然来这么一出，你说换作是哪个女人能受得了啊？这不是神经病是什么啊？林天生无语道，声音是大了点，可你也不能踢我的音响啊，那可是我全身家当2000块钱买回来的。此话一出，苏然那更是被气得原本就足够大的胸部一上一下的连连起伏，怒吼道，你还顾你那破音响？我现在说的是音响的问题吗？我说的是你这个人的行为问题，你懂我的意思吗？我说的是你这个人。林天生缓缓起身，随即说道，我只是在测试我的凡人之心，看看是否能挺得住这般强度的干扰。看见林天生依然固执的没有认错，还跟他扯什么凡人之心，苏然当场又被气得浑身止不住的发抖。你
他手指着林天生，老半天都说不出一句利索的话。好，测试凡人之心是吧？说着又是转过身，气冲冲的一步并作2步走到了已然被踢翻的音响跟前。我让你在意这个破音响，我让你测试凡人之心，我让你胡言乱语。年薪100万的工作你不干，你偏偏在意这个破音响，凡人之心是吧？神经病犯了是吧？他愤怒的一边踢着音响，口中边是骂骂咧咧，直到小脚被踢疼了，刚才心中的气方才消了一大半。林天生一脸无语的看着对音响发火的苏然，也没有上前制止。待苏然安静了下来，林天生随即又是开口说道：你这般泼辣无礼，日后如何能成大器？听到这话，苏然立马扭头怒瞪了他一眼，我赔给你还不行吗？林天生一副无所谓的样子说道：行，但加上精神损失费，怎么的也得赔我个5000吧。苏然强忍下怒气，好，我赔你5000，但以后我不许你在家再把音响的声音给我开这么大声了。说完后便从身上的挂包里掏出了一叠钞票，刷刷麻利的点出了5000，随后一把给扔到了林天生的床上。这还差不多。林天生很是满意的连忙上前捡起了钞票，并且还装模作样的在苏然面前验起了真假。你也就这点出息了。看见林天生这模样，苏然心里就来气，原本的他可不是这样子的。自从被林家摆了一道，苏然心里不论如何都咽不下这口恶气，主要还是林天生刚给他一点能反击的希望，一转头的功夫立马就给他破灭了。就在这无意间，苏然突然发现林天生之前被刀子扎的地方居然没有了一点痕迹，这让他心底不由得感到极为惊讶。当时他明明是亲眼看到那把水果刀扎扎实实的刺进了他的手臂里，难不成是自己最近压力太大，已经到了出现幻觉的地步了？为了验证真假，苏然也不顾其他，连忙上前将林天生的2条手臂给拉了过来，上下抚摸的查看。在没有发现丝毫的伤口后，他惊讶地问道：你的手臂怎么回事？林天生也是一头雾水，什么我的手臂怎么回事？苏然道：今天下午在我办公室，我明明亲眼看到你的手臂被刀子弄伤了。林天生闻言随之不屑地笑道：小爷我拥有撕裂空间之手段，亦有滴血重生之功法，吾之名可震慑黑暗动乱。就你那连蚂蚁都杀不死的刀子，也妄想伤得了我之本尊？不是我说，即便我让你把我给剁成肉泥，你也杀不死我。听闻这话，苏然顿然甩掉了林天生的2只胳膊，白了他一眼，没好气地说道：我去你丫的，屁大点本事没有，满嘴跑火车的功夫倒是不差，你咋不说你是个神仙呢？苏然气愤说罢，便是离开了林天生的房间。林天生道：哎，这回还真被你说对了一半。离去的苏然不悦道：我滴个妈啊，还说对了一半，我是真服你这嘴巴了，真的，我就没听说有哪个神仙有你这么废物的。听闻这话，林天生也没有继续解释，只是原地冷笑了一声，哼哼，无知的女人。晚饭时间，苏大河、楚梅以及苏然跟林天生坐在桌前用着晚餐。即便2人对林天生没有丝毫的好感，更甚至是极为嫌弃，但为了苏家集团目前的稳定与未来，他们在明面上也没有再多说什么。天生啊，今天跟然然去公司，可有了满意的工作啊？用过餐后，苏大河拿起桌子上的手帕抹了抹嘴巴，便对林天生好声好气地问道。毕竟他们心里还是希望林天生能为苏家出一份力的。林天生刚要搭话，哪知一旁的苏然突然打断道：我给他安排了市场经理的职位，先让他熟悉一下。听闻大女儿这般说来，苏大河跟楚梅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楚梅也是接话道：这样也好，希望你不要不知好歹，好好跟着然然干。我们苏家在江南市好歹也是有头有脸的家族，肯定不会亏待你的。在楚梅说话间，在桌子底下，苏然不停地用自己的脚踢林天生，并且还不断给他递送眼神，示意他不要再说话。气自己就够了，苏然可不想让林天生把他爸妈也给气坏了。以林天生目前这情况，就他那嘴巴一开口，非得把这2个年过半百的老人给气死掉不可。纯大冤种一个。看见苏然那难看的脸色，林天生心里也没有再打算为难他。真假不论，就冲他老爹苏大河今晚的语气跟态度，林天生觉得还是给苏然一个面子吧。紧接着苏大河又是说道：年轻人只要肯干，脑子开窍，拥有这2个品质倒也不算太糟糕啊。我跟孩子他妈明天准备出国旅游，这段时间集团里的所有事情就交给然然跟家族里的叔父们了。我也希望你能替然然出一份力，他也不容易啊。按照我们家的情况，其他这个年纪的孩子现在还在国外留学呢，而他已经开始接手集团里的事务了。总之我还是那句话，你能帮到然然，不给我们乱惹麻烦，我们苏家绝对不会亏待你的。我自己可以处理好集团的事情的，爸妈你们就放心吧。苏大河跟楚梅2人之前早有出国旅游的计划，奈何最近出了这些事情，他们放心不下，只能延后了。也好在这次有惊无险，虽然无端多了一个上门女婿，
但好歹让林家对苏家停手了，这也算是最好的结果了吧。只是委屈了他苏然了，他的性格极为要强，而如今居然嫁给了这么一个玩意，心里断然不会甘心。苏大河点了点头，又是说道：“可兴过2天也该放假了吧？到时候他会回来跟你们一起住。下个礼拜也是1年1度江南市各大势力的商业交流会，我们家已经提前收到了邀请函。然而对于这件事情，你需要提前做好心理准备。你是知道的，到时聚会上，整个江南有头有脸的人物都会参加。如果你真的没有把握应付的话，那还就别去了吧，先把今年给稳住再说。”苏大河说完后，气氛变得沉重了许多。活了万年的林天生自然也清楚，由于自己成为苏家女婿这件事，或多或少的都会给苏然带来一些打击与压力。处理不当的话，苏家仅剩的最后一丝颜面将会荡然无存。以后在江南市，苏家都会低人一等。反之，这也是苏然能反击林家的一个大好机会。同时，每年的商业交流会也关乎到了集团一整个季度业绩的关键，所以这次的商业交流会，他苏然不论如何也要去。当然，事情的变化全然还得看他林天生能不能争气了。可就目前而言，苏然认为靠他林天生指定是没有任何的希望了，只能另寻办法。苏然神色坚决道：“爸，我一定会去的，我们苏家不会输，也绝不能再输。”听闻苏然这话，苏大河只得重重的叹出了一口气，随后又是扭过头，对着站在身后的一名中年男子说：“阿七啊，我不在的这段时间，家里的事那就多多劳烦你了。”阿七是苏家高薪聘请的管家，同时还是一整个苏家的最高战力，他是一名7阶武者，虽其貌不扬，但气息跟步伐极为稳健，给人的第一印象便是那种临危不乱的狠角色。打小就跟苏大河一同长大，两人一起共患难，还经历过生离死别。同时，苏大河对他有过救命之恩，所以他对苏大河一家向来表现得忠心不二。在整个苏家，管家七叔的面子不可谓不大，7阶武者之下皆为蝼蚁。能拥有这样实力的武者，在整个江南市里也没有几个，这也是苏家的底牌之一。平时苏然跟家里的仆人都恭敬地称他为七叔。七叔语气沉稳地说道：“放心吧，老爷，我一定不会让大小姐跟二小姐出事的。”那沉重既又不失礼貌的语气，让人一听就觉得他这个人非常的可靠。林天生突然插话道：“有我在此，你们大可放心的去。”听闻这话，七叔立马对林天生表现出了一副不屑：“就你，哼哼，你不要给我弄出什么乱子，就算好的了。”林天生冷笑一声：“凡俗蝼蚁，我之手段可镇压诸天。”此话一出，在场的所有人全部用着那看神经病一样的目光看向了林天生。楚梅更是扔下了碗筷，神色悲伤地说：“完了，这是个神经病，我可怜的女儿。”苏然也是脸色难看至极的一语不发。苏大河等人也是眉头一拧，气氛瞬间显得尤为尴尬。而实际上，管家七叔一直都在暗中观察林天生，因为他也有极大的可能会是仇家安排过来的人。这种手段在其他豪门里也曾有过不少的例子。虽说他们已经严格调查过林天生的信息好几遍，可这种概率依然存在。但现在看来，林天生跟所得信息一样，还真是一个中二病晚期。林天生嘴角微微上扬：“你们这些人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我知道你们不信，但这是你们的损失。”苏然沉声道：“你不说话，没人当你是哑巴。”林天生耸了耸肩，表示自己无所谓。夜深，正当所有人都熟睡时，林天生却没有入睡。只见他打坐在床上，合闭起了双眼，开始用心去感受这个世界那微薄的灵气。以前他只是一个普通人，根本就不知道这个世界上还存在着武者，也并不相信，向来都认为武者跟修仙者只不过是存在于小说与影视作品里罢了。可如今自己穿越到仙界万年再次归来，自己也已然成就不朽仙王修为，他倒是要看一看这个世界到底能不能出现修仙者。要知道，武者跟修仙者存在着非常大的差别。通常来说，武者只能修炼出超乎平常人的战力，但能成为武者，便可做到掌力碎石，飞檐走壁。5阶之上的武者也拥有能躲子弹的本事，修道者那就更厉害得多，已经属于彻底超凡的存在。这一类人已然获得了能成为仙的可能，不论是战力还是寿命，那都是武者毕生仰望与遥不可及的目标。但凡能成为仙，便能踏破虚空，掌握法则，无比超然和缥缈的存在。只是哪怕是9阶武者，也方才是能接触到修仙者的半个门槛。超出9阶武者这个阶段，开启灵海，方才能真正的踏入筑基境，而筑基境也不过修仙者的开始而已。通过仙王感知，林天生发现这个世界的灵气极为微薄，虽说能有不少的武者突破到筑基境界，但再往更高的层次就会越发艰难。恐怕自己所处的这方天地，能修炼到金丹期的武者少之又少。可要是放在仙界里，金丹期不过是蝼蚁一般的存在，而且也没有武者这一说，只有凡人跟修道者。
前者哪怕是究极一生，也无法能逃脱生老病死的命运轮回；后者则是以炼气期起步。由此，林天生推断出，这个世界的武者七阶同等于修仙界的炼气期。许久后，林天生缓缓睁开了深邃的双眸，他感知到了这个世界的中心似乎存在着几个远古封印大阵。林天生自言自语道：“真有意思，难不成这方天地的灵气是被人给封印了吗？自己的出生地兴许真存在着很多不为人知的秘密。”念及此，林天生不再多想。在他认为，这么小的一个天地中，还能翻起什么浪花来？接下来的2天时间，苏大河跟楚梅出了远门，意味着苏然需要在集团花费更多的心思。同时，在管家七叔的安排下，每天都有保镖与他一起随行，几乎是寸步不离。反而是林天生开始无所事事了，每天都待在苏家偌大的别墅里闲逛。在某时，他突然想起身上没有手机，正好前2天苏然赔了自己5000块钱，还是出去买个手机吧。想到这里，林天生便开始双手插兜动身，朝大门外走去。姑爷，你这是要去哪？林天生刚走到大门前，身后突然传来管家七叔的声音。林天生也没多想，随后回道：“在家待着太无聊了，我出去逛逛，顺便买部手机。”说完后便又动身走去，但在下一刻，七叔身影一闪，挡在了林天生的跟前。姑爷，大小姐有过交代，她不在家时，你不能擅自出门。别怪我没提醒你，我们习武之人下手向来没个轻重，等会你要是断胳膊少腿的，那就不好了。听闻这话，林天生的嘴角微微上扬，眼神突然又是一凛，一股无形之力忽然从他的身躯上爆出。下一秒，管家七叔猛地大脑一麻，紧接着眼前一黑，砰的一声闷响，整个直挺挺地倒在了地上，直接不省人事。待苏家仆人发现时，林天生已经不见了踪影。七叔，七叔的身体一向硬朗，又是一名实力强劲的武者，如今平白无故的倒地不醒，着实也是把仆人们给吓得不知所措。画面一转的功夫，林天生已然出现在一处无比繁华的街道上。江南市 A 区是有名的商业街，很多奢侈品都能在这里买到。来到这里购物的大多都是富家子弟。林天生闲逛了一圈后，随便选了一家手机店走了出去。2名销售员热情接待。林天生选一部智能手机，办了一张手机卡，5000块钱就这么没了，这还是买的最便宜的款式。走出手机店后，林天生心想，下一回得敲诈一下苏然，弄些零花钱才行。大小姐，大小姐！正当林天生准备回苏家时，前方突然出现了一阵骚乱，几名正装黑衣男女神色焦急地围着一名瘫倒在地上的一名女子，手足无措。林天生原本不想理会这些事情，可当他路过时，赫然发现那名倒地不起女子的身上竟然散发出一股无比阴暗的煞气。煞气通常是邪修的手段，普通人用肉眼看不到，也摸不着。凡人一旦中招，基本无药可医，只有死路一条。在其他界域，邪修是所有人的公敌，曾经也有几位邪仙死于林天生之手。真是没有想到，这方天地竟然也会有邪修出现。我没事，先回去吧。那名女子在几名保镖的搀扶下慢慢起身，艰难开口。被煞气缠身，她的脸色苍白的如同一张白纸。林天生能看得出来，她是一名武者，并且实力境界为武者8阶。你这样回去，可是会死的。就在这时，林天生突然对他开口说道。听闻声音，那名女子与她的几名随从皆是朝林天生投来了诧异的目光。你是谁？女子上下打量着跟前的林天生，她发现这小子20多岁的模样，长得倒是英气十足，气质非凡。以他武者8阶的境界，一时半会的竟没能看出他的深浅。林天生没有再说什么，神色从容地走进了女子的跟前，随之抬右手朝她伸了过去。你想要对我们家大小姐做什么？眼见如此，几名随从变得尤为警惕，便要上来制止。可在下一秒，他们全部被一股不知名的力量给定在了原地，无法动弹。那女子也是神色惊恐地看着林天生，但现在的她煞气攻心，刚一想动，口中立马狂喷出了一口黑血。只见林天生伸出2根手指头，在她的眉心处轻轻那么一点，那女子身上的煞气瞬间被驱散了个一干二净。怎么会？女子面色惊喜万分，她发现自身的力量正在迅速的恢复，体内的煞气居然就这么被清除了。眼前这名青年到底是何方神圣？煞气已除，下次再遇见这种邪修，最好小心点。这次算你运气好，遇上了我。在说话间，林天生解除了禁锢手段，女子的几名随从也便再次获得了自由。我等有眼不识泰山，还望高人不要怪罪。恢复自由后，女子的几名随从立马对着林天生跪拜了下来。几人都是武者，自然明白刚才林天生的手段有多么的强大。哼哼，我从不与蝼蚁一般见识。林天生不屑说道，随之转身离开。先生，请稍等一下。那恢复活力的女子跑到了林天生的跟前，对着他又是跪拜了下来。
又是道：“小女乃江南市叶家长女叶婷，多谢先生今日的救命之恩，大恩无以为报，不知先生能否愿意前往我叶家，容我叶家为先生接风洗尘，以示感谢。”这人只是略微出手，便能将存在自身体内已有2年之久的煞气给瞬间化解个干净，哪怕是他师父筑基境圆满的修为，都对此无能为力，足以见得这名青年的修为已然超过了他师父不止一星半点了。所以叶婷心中断定，眼前的这名青年必定是一名实力强大的修士。如果能跟这样的修士攀上关系，他叶家从此就不用再惧怕任何势力了。听到叶婷说完，林天生安静地看了他一眼。叶家跪在跟前的叶婷恭敬道：“是的，先生，您公参造化，但希望不要嫌弃小女的好意。”叶婷心里清楚，在这等实力的修士面前，即便他叶家在江南市的各大家族中是龙头老大，亦是如同蝼蚁。他必须要把握好这次的机遇。林天生摆了摆手，漫不经心道：“算了，我得回去了，不然有人会跳脚。”听得如此，叶婷也不敢再强求，随之又是说道：“既然如此，不知先生可否能告知小女您的名号，好让小女日后亲自登门拜访道谢。”林天生不想再理会叶婷，边是走去边是说道：“无名林天生，今天的事情不过是举手之劳，你就当没有发生过，我对你们的道谢没有任何的兴趣。”林天生听到这个名字，叶婷几人当场怔在了原地。这个名字我好像在哪听到过呢？在叶婷几人疑惑间，林天生的身影已经消失在了人群之中。其中一人面色一惊，随即恍然大悟道：“啊，我记起来了，大小姐，苏家长女苏然最近不是嫁给了一个路边捡来的叫花子吗？据说苏家的上门女婿就叫林天生。”听闻这话，叶婷也是想起来了。她看着林天生消失的方向，口中喃喃道：“叫花子，这可是一位境界在我师父之上的修士啊！苏家上门女婿，看来苏家还不知道林先生的真实身份，兴许是先生出来游玩，遇上苏家跟林家这么个事。一般来说，像这种级别的修士所追求的是更为高深的修为，对于钱财这些东西已经不太感兴趣了。至于林天生为什么会甘愿成为苏家的上门女婿，此时的叶婷也是一头雾水。不论如何，今天之事就依林先生的意思，他肯定是不想让别人知道他是修士的身份，所以我们不能暴露出去，否则惹怒他，将会给我叶家带来灭门之灾。叶婷思考许久后，便是对身后的随从叮嘱道：“是，大小姐。”几人异口同声回答。他们心里自然也非常清楚，面对这样的修士，捏死他们就跟捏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回到苏家时已是傍晚，他原本的住址我去过了，没见人，他能去哪呢？苏然抱着双臂坐在大厅的沙发上，翘起个二郎腿，眉头紧锁地说道。他是没有想到林天生居然能在管家七叔的眼皮底下离开，更让他觉得离奇的是，七叔醒来后虽说没什么大碍，但居然失忆什么都不记得。林天生作为苏家的上门女婿，如果有歹人想要以他做文章，难恐要出事。此时苏然才想起，那家伙身上也没个联系方式。以他的信息来看，他在江南市没什么朋友，就这么失踪的话，还真的是难找。七叔满怀歉意地对苏然说道：“大小姐，都怪我没能看好他，是我的失职。不知道为什么，我居然睡了过去。”苏然重重地叹出一口气，随之说道：“没事的，七叔，这事不能怪你。大小姐，姑爷回来了。”苏然话音刚落，一名仆人匆匆来报。紧接着林天生跟着走进了大厅，看到苏然跟七叔一脸诧异地看着自己，林天生心里自然知道是怎么一回事。苏然没有起身，摆着一副生气的嘴脸，没好气地问道：“你今天上哪去了？”林天生不以为然地说道：“我就是出去逛逛，别搞得紧张兮兮的。况且我去哪做什么，不一定要处处跟你汇报吧？”苏然哑然，他刚还想要再说些什么，但又不知要如何去开口。林天生说的确实没错，他不过是一个意外而已，自己凭什么对他这么上心啊？看见苏然一副欲言又止的模样，一旁的七叔连忙开口说道：“你现在身为苏家女婿，自己一个人在外面，如果遭遇歹人将你拿去，该如何是好？大小姐这是在关心你，别不知好歹。”林天生呵呵一笑：“关心我干嘛？你们还是先顾好你们自己吧。小爷我手法通天，可镇压一切强敌。”苏然不屑地笑道：“切，还镇压一切强敌？你也就那张嘴巴会说。以后出去，麻烦你跟七叔说一声，不然你死在哪个角落里，到时候我们都不知道。”苏然说完后，便立马起身上了楼。此时管家七叔跟仆人们也都各自离开。林天生冲着上楼的苏然道：“居然还会关心我的死活，看来你也不是那么无情。就冲你这个态度，你苏家我保了。”苏然听闻，立马停下了脚步，对着林天生道：“别再给我说大话了好吗？你真要有那个心，那你就给我争气一点啊，听从我的安排努力工作，别再让我苏家丢人行吗？我的林大神仙。”林天生道：“我之前说了，我对你们的那些工作不感兴趣。哦对了，我今天买了个手机，没钱了。你作为我名义上的妻子，现在问你
拿些零花钱不过分吧？苏然实在是无语，事到如今，他已经不再奢求别的了，只希望林天生能老实本分的听他的安排，可偏偏这小子就是不听劝啊。随后问道：要多少？林天生道：180万的不嫌多。苏然面色微怒，整天游手好闲，也没个抱负啥的，居然张口就180万。你当我苏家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吗？我这个月只给你5万，爱要不要，不要拉倒。说完后，又匆匆地跑下楼，拿起放在沙发上的挎包，从里头拿出了一张卡，一把丢给了林天生。本来这也是他之前准备好的。再怎么说，林天生替他苏家挡了一次劫，再加上让他替自己守活寡，苏然心里多少还是觉得需要补偿他。毕竟他之前给过承诺，本来他想一次给500万的，但又怕林天生有了点钱后变得不安分，在外面到处乱搞就麻烦。林天生将卡揣进兜里，阴阳怪气地说道：真不愧是身价上百亿，当真是好大的手笔啊，这5万要花到什么时候才能花得完？苏然哪里听不出他这话的意思，狠狠地白了他一眼，同时还举起小拳头猛地一下砸到林天生的胸膛上。给我闭嘴吧你！说完后便又气冲冲地上了楼。看见苏然这小模样，林天生微微一笑，低声说道：呵呵，真是个有趣的女人，但你这样的性格可成不了什么气候。豪门家族争端极为残酷，以苏然这种性格，要真的让他正式接手苏家所有产业，往后的苏家恐怕真的很难能在江南市立足。有时候心态好了，可不是一件什么好事。当然，后面这些话并没有能落进苏然的耳中，反而是被在角落里偷听的管家七叔听得一清二楚。白天的事情，直到现在还让他感到不解，他心里开始怀疑林天生恐怕并非等闲之辈，而这些话自然也是林天生故意说给管家七叔听。你觉得我说的对吗？就在七叔一不留神的功夫，林天生不知在何时突然出现在了他身后，这可把七叔给吓得不轻，浑身冒着冷汗，让他心中更加确信，这林天生绝对不是一般人。你，七叔的脸色布满了深深的恐惧，不可置信地看着跟前的林天生，以他武者7阶的实力，竟然没能察觉到林天生的动作，恐怕这小子的境界最少是比他还要高出个2、3段以上。结合白天的事情，七叔更加确定了自己心中的猜测，他不可能是无缘无故的昏死过去的，绝对是林天生当时做了些什么。此时的林天生不怒自威，管家七叔根本架不住他身上的威压。在某个瞬间，他仿佛看到林天生是一尊无上之境的大能，心里的压力越发沉重，竟让七叔不由自主的扑通一声给他跪了下来。林天生笑道：呵，不用这么紧张啊，我又没想杀你。七叔哆哆嗦嗦地说道：小的有眼无珠，竟不知阁下是位修士大能，还望请先生您大人有大量，不要怪罪于小的。林天生的这种威势，比他见过的任何一个修仙者都要恐怖，最起码是筑基境之上，传说中的聚魂境强者。聚魂境下阶蝼蚁。回想起自己先前对他林天生的不敬，跪在地上的七叔被吓得瑟瑟发抖，冷汗直流。而这不过是林天生稍微泄露出一丝的威压罢了。行了，你起来吧。至于什么修仙大能，我早就不当了，我现在只是一个平凡人，你懂我的意思吗？林天生收起了威势，以普通人的姿态对七叔说道。听闻这话，七叔心中一惊，自然明白林天生是不想让别人知道他是一名修士的事情。我明白了，先生。七叔连忙从地上起身，但却不敢在林天生的跟前抬起头来。如果林天生想要杀他，不过是弹指一挥间的事情。你还是叫我姑爷吧。林天生说着，便又走回了别墅内，朝着2楼的房间走去。第二天清晨，苏家的仆人又开始上下忙碌起了一天的工作。苏然发现今天的早餐相比往日的更加丰盛，并且还摆着2份。他诧异地问着一旁的七叔：七叔，可心不是下午才到吗？你让人做那么多的早餐，我一个人怎么吃得完？父母都不在家，如今只剩下他跟林天生，而林天生一般都得睡到中午才起来。七叔恭敬的道：大小姐，这是为姑爷给你准备的，你们刚领了证，应该多补补身体，好早生贵子。听见这话，苏然的眼睛瞪得跟铜铃般大，很是不可思议的看着七叔。七叔，你疯了吗？谁要跟那个废物神经病早生贵子了？之前七叔对林天生可不是这种态度，虽说在明面上对他表现出了该有的礼节，但七叔心里一直都不认可林天生的。而七叔是苏大河的至交，苏家的最强战力，地位自然不会低。就算是楚梅以及苏家的其他人都对七叔尤为尊敬。七叔只是在一旁陪笑，并没有说出昨晚他发现林天生不是普通人的事情。他想着，若能攀上让林天生这样的修士，别说是江南市了，哪怕是那些大世家都可以不放在眼里。什么林家叶家，那不都是血石蝼蚁？大小姐，你先吃，我去叫姑爷。七叔没有再理会苏然，而是满脸笑嘿嘿地跑上了2楼。来到林天生的房门前后，又低头哈腰地
轻轻敲了一敲房门。何事？片刻后，林天生那慵懒的声音传了出来。七叔保持着无比谦卑的姿态道：“姑爷，早餐做好了，你要起来吃吗？”见此一幕，楼下的苏然震惊的下巴都快掉到了地上，神色不悦的道：“七叔，你对他这么上心干嘛？他爱吃不吃，不吃拉倒，哪能让你这样亲自去请他起来啊？”七叔今天的举动对于苏然来说真是太离谱了，即便是他苏然，苏家的长女，从小到大，七叔都从未对他这么客气过呢。林天生道：“你们自个先吃吧，这种事情以后不用叫我。”门外的七叔恭敬的道：“好的，姑爷。”随后又走下了客厅，对苏然说道：“那大小姐先自个用餐，我先去忙了。下午我去机场接二小姐回来。”说完后，便匆匆的离开了。苏然一脸的懵逼，他觉得七叔的身上应该发生了什么自己不知道的事情，这跟他以前的性格简直是判若两人。独自懵逼片刻后，苏然也便不再去纠结这个事，因为今天公司的事情可不少，他必须要把精力花费到集团的事情上。在前往公司的路上，苏然心里仍是好奇，七叔他今天是怎么了？于是便问起了自己的贴身女保镖罗秀。罗秀是一名5阶武者，同时还是七叔的徒弟。罗秀道：“回大小姐，师傅还是跟以前一样，没什么变化啊。”听得如此，苏然也没再说什么。随后来到公司的会议上，苏然扫了一眼会议上的董事会成员，发现有2人没来，而这2人其中有1人是苏大河的亲弟弟苏大飞，也就是苏然的叔叔。这次我二叔又没来吗？苏然假装镇定，坐到了主位上，开口询问道：“你二叔说他最近身体不舒服，要调养几天。”听闻这话，苏然的脸色立马一沉。集团的几个项目需要大量资金，正好苏大飞又是负责集团的资金周转，如果他不出面跟银行又或者是其他家族请求合作，今年的这几个项目恐怕是搞不起来了。没有了这几个项目，苏家集团的实力在未来2年肯定是要走下坡路。苏然心里明白，这是因为自己的父亲让自己接手集团的事务，让家里的叔父们引起了不满，再加上最近的上门女婿事件，家族里很多人都开始对苏然另眼相待了。会议上，其中一人说道：“我们还是先来谈一谈集团资金周转的问题吧。上次林家对我们的打压，危机虽然解除，可公司眼下的几个大项目短时间内没有足够的资金来启动。苏然，二叔身体不适，你作为集团暂时的董事长，这件事必须要由你来解决。”显而易见，苏大河不在，家族的叔父们都在等着看苏然的笑话。2年前，苏家很多人都希望苏然能嫁给林家的林峰。林家作为江南市第2大家族势力，让苏然嫁给林峰，怎么说都是高攀了。何况林家想要吞并苏家产业一事，林峰当时早就给了苏家几人承诺。事成之后，他们在集团的职位不变，还能得到不少的报酬。反正苏氏集团的一切也是苏大河一家掌控，轮也轮不到他们。可万万没有想到，苏然竟然不知好歹的当着诸多媒体的面，当众拒绝林峰的求婚。眼看马上就要到手的好处全泡汤了，苏家有些人自然是在暗地里对苏然心生不满，其中就有二叔苏大飞。要不你找找林氏集团谈谈合作的事情，他们对这几个项目也有非常大的兴趣。尤其是青海区那片地的开发权就在苏然默不作声时，其中一人对苏然这般提议道。苏然愤声道：“我是绝对不会去找林家的，他们之前对我们的打压还不够吗？”在他心中，林家早已是最大的敌人，就连从小一起长大，曾经最好的闺蜜林微微都那么对自己。性格要强的苏然，哪怕是死，也绝不会再向林家低头。可是其他的集团跟我们生意上全是竞争对手，他们绝不会出手相助。是啊，既然林家让你娶了个废物，肯定不会在意以前的事情了。相比我们苏家的利益，你的脸面又算得了什么？几名董事会成员，你一言我一句的说着，傻子都能看得出来，他们这是有意要为难苏然。苏然道：“你们不用再说了，我是不可能去找林家。而且我再说一遍，我苏然的老公不是废物，再怎么说他也是我们苏家的上门女婿，还请各位叔父不要去长他人威风，灭了自家的志气。他现在只是还不熟悉目前的环境，以后我会让他接手公司的一些职务。至于资金周转以及合作的事情，我会想想办法的。就先这样吧。”苏然说完后起身离开。哼哼，想办法？我看你眼下还能想出怎么办法来。这件事情如果得到不解决的话，还是让大哥把集团交给我吧。苏然走后，几人的脸色变得无比阴沉。回到自己的办公室后，苏然无奈地背靠在自己的座椅上。如今的苏家当真是内忧外患。父亲苏大河先前就有过提醒，但苏然觉得如果自己都搞不定这些事情，往后更加的难了。眼前的事情对于他来说是一个巨大的挑战，同时也是一次不小的考验。沉思许久后，苏然心中突然有了一个决定，他想试着联系一下叶家。叶家在江南市的底蕴深厚无比，稳坐龙头老大上百年之久。如果能联系上并获得他们的合作，
那么苏家眼下的问题就能迎刃而解了。可叶家向来瞧不上他们这小小的苏家，对于其他家族的事情，一直以来那更是保持着看戏的态度。为了苏家的未来，苏然还是想要抱着死马当做活马医的心态去试一试。回想起来，他跟叶家向来没有任何的联系，只是跟大小姐叶婷在聚会上有过几面之缘。叶婷比他大2岁，气质非凡，还是一名实力强大的武者，两人曾经也没有过多的话语。之前苏然倒是想多跟叶婷攀一下关系，可奈何人家叶婷根本就没有正眼瞧过他一回。叶婷大小姐最近好像是回到江南了，就是不知道她愿不愿意帮我这个忙。哎，心里挣扎了许久，苏然最终还是翻出了叶婷的名片，随后忐忑不安地给叶婷打了过去。让他意外的是，电话很快就接通。苏然心中欣喜万分，仿佛看到了希望，连忙开口，语气很是恭敬地说道：“喂，是大小姐吗？我是苏家的苏然，我们以前在聚会上见过的，大小姐还记得我吗？”电话的那头很快就传来了叶婷的声音：“当然记得，苏小姐能给我打电话，真是让我感到荣幸至极。请问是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吗？”电话那头的叶婷语气表现得很是尊敬，这让苏然一时半会的懵了。叶婷作为叶家长女，据说还是南山仙人门下的徒弟，她这等语气让苏然忽然间有些恍惚。不过现在是有求于人，苏然接下来也没想那么多，叶婷能接自己的电话，那已经把他给高兴坏了都。苏然又是道：“我想请大小姐吃个饭，不知大小姐有没有时间呢？”“不会浪费大小姐你太多的时间的。”电话那头的叶婷似乎没有丝毫的犹豫，呵呵笑道：“苏然小姐言重了，当然没有问题，是现在吗？”苏然欣喜若狂，连忙从座椅上蹦了起来：“如果大小姐不介意的话，那就中午吧，我就在银河酒店恭候大小姐。”叶婷道：“好的，但苏小姐不用这么客气，如果可以的话，我大你2岁，你还是叫婷姐吧，不要老是大小姐大小姐的叫了，多见外啊。哦对了，林先生也会去吗？我有件事还没能来得及向他道谢呢。”苏然在兴奋的同时又愣了起来，随后又是小心翼翼地问道：“林先生？”“婷姐，冒昧地问一下，不知你说的林先生是哪位？”叶婷呵呵笑道：“正是你丈夫林天生先生啊。”“那就先这样了，中午我们就在银河酒店见。”叶婷说完之后便挂断了电话。直到电话中断，苏然仍是一脸不可置信地愣在原地。林天生居然跟叶婷认识，似乎还对叶婷有什么恩情，难不成是因为这样，叶婷才会接自己的电话，并客气地答应自己的邀请吗？可不对啊，他不是一个乡下的穷小子吗？即便心中万般疑惑，可现在也容不得苏然多想。总之，只要这次能得到叶婷的帮助，那么苏家此次难题就能得到解决了。苏然匆匆安排了集团里的事务，随之驱车赶回苏家。刚进家门，苏然便是询问起家里的仆人：“他起来了没有？”仆人说道：“姑爷已经起了，正在客厅里坐着呢。”待苏然回到大厅，便是见得林天生正坐在沙发上把玩着手机。看见他这一副不思进取的模样，苏然顿时又唉声叹气了起来。就这样的玩意，怎么可能会跟叶家大小姐认识呢？但叶婷明说，那位林先生便是她苏然的丈夫林天生。不论如何，这次的饭局都得带着林天生一起去，不然叶婷到时候怪罪可就糟了。苏然走到林天生的跟前说道：“等会有个饭局，你要跟我一起去。”林天生闻言随即抬起埋下的头：“饭局好啊，是哪家要开席了吗？”苏然无语地瞥了林天生一眼，语气不悦道：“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饭局，人家似乎还认识你呢。真不知道是的还是假的，就你这样式的，天底下也只有我苏然倒了大霉，不然你这辈子怕是永远都找不到老婆。”林天生起身道：“这话给你说的，就好像现在我真有一个老婆一样，你自个也没承认啊。不过现在小爷我这是在替你守活寡，希望你能认清自己的地位，不知有多少女帝圣女想当我老婆，甚至排了好几千年的队，到头来都不得如愿。即便只是能成为我林天生名义上的结发妻子，想必也是你前百世修来的逆天气运。”苏然被林天生这话给气得不轻，好家伙，这世道真是变了啊！想他苏然豪门千金，江南市公认的第一美女，如今屈身嫁给你这穷酸小子，还什么女帝圣女？这种话也只有能从他的嘴巴里说出来了。苏然心里固然有气，但现在也不好发难，忍气道：“行行，那你快去收拾一下，跟我出去一趟吧，别等会迟到了。这个饭局对我来说极为重要，耽误不得半分。”我在车里等你说完后，便又走到门前，低下杨柳细腰，换起了高跟鞋，走了出去。林天生虽说起了玩心，但随后也没再跟苏然开玩笑。看他这焦急的模样，估计这个饭局对于他来说确实很重要。林天生随便换了一身休闲装，穿着个拖鞋就出来了。“你怎么穿成这样子出来啊？我之前不是让人给你准备了好几套西装吗？”看到林天生穿得如此随便的就上了车，苏然很是气愤的转过头，生气的质问道：“眼看时间就要到中午，这会儿让他回去换恐怕都来不及了。”坐到后排的林天生抱着个双臂道：“少说废话，
赶紧开车，不就是去吃个席吗？又不是去相亲。苏然气得牙痒痒，他在心里不断地提醒自己要冷静，要克制，不能再因为这样的人而有失了自己的形象跟身份。随后发动车子前往与叶婷约好的酒店。与此同时，叶家大宅中，叶婷精心准备了一番后，开始带着2名保镖以及1名青年出门。姐，到底是怎么重要的人物，既然能让你推脱掉了所有应酬不说，还非得要带上我一起去啊？在车上，叶婷的弟弟叶枫感到尤为不解，想他们叶家在江南市几乎可以用一手遮天来形容，这回居然让他姐弟俩一同前往应酬。要知道，他叶枫那更是叶家的下一任家主啊。叶婷提醒道，这可是一位比我师父还要厉害的大人物，我们叶家在他面前恐怕连蝼蚁都不如，等会见到人，你得给我拿出12分的尊敬，知道没有？我们叶家能不能把握住这层关系，可就全看这一回了。叶枫听闻是如此，神色立马变得严肃了起来。他这位姐姐可从来没开过玩笑，况且还是南山仙人的弟子，他会这么说，叶枫自然不会有任何的怀疑，连连点头。好的姐，我明白了。叶婷满意的微微点头，随即又是说道，但他并不想让人知道他的身份，所以等会你别冲撞了人家，让他认识你就行了。听闻这般，叶枫神色有些骇然地问道，姐，难道你说的这位大人就是那位能化解你体内那个什么煞气的修士？要真是这样，那他叶枫确实不敢怠慢了呀。别说是他了，就是叶家现任家主，他叶枫的老爹叶无天去了，都得好声好气的侍候好才行啊。叶婷说道，没错，他就是苏家的上门女婿林天生。什么？居然是苏然前阵子嫁的那个乡下穷小子？这怎么可能呢？姐，你是不是搞错了什么啊？关于那小子的信息，我们家也让人查过了的。听到自家姐姐说的那位大人物竟然是苏然的废物丈夫后，叶枫震惊地蹦了起来。叶婷严肃道，千真万确，我体内的煞气就是他帮我解的，否则你姐我都活不过2月。之前我们所有人都错了，林天生实际上是一位实力恐怖的修士大能。看到叶婷不像是开玩笑，叶枫整个人都愣了起来。片刻后喃喃地说道，这么说来，林家要彻底的完蛋了。以苏然那个要强的性格，之前被林家如此欺压，现如今她得到这么厉害的丈夫，她不把整个林家给彻底抹除，那么她就不叫苏然了。叶婷却是说，但是这件事情苏然本人跟苏家并不知情，就目前而言，就我跟你知道而已。林先生不想让别人知道他修士的身份，所以我一定要去迎合他的意思，同时还得好好的跟他攀上关系才行，你明白了吗？叶枫重重点头，我一定会让他记住我的。接下来叶枫转念一想，既然苏家不知道这个事，那么说现在他们心里肯定是非常的看不起林天生了，那不意味着苏然岂不是并不想承认林天生是她丈夫？想到这里，叶枫双眼不由得一亮，如果能让他成为自己的姐夫，那么叶家将来的实力不就能更加强大，有望跻身世家行列。一个完美无比的振兴计划开始在叶枫的心里萌生。由于叶婷挂断电话后立马准备，所以他们比苏然2人提前来到了约定的酒店里，并趁着这回的功夫把整个酒店都给包了下来，叮嘱酒店里的厨房一定要做最名贵的食材。时间到了中午，苏然带着林天生终于来到了银河酒店。还好赶上了，这回叶大小姐应该还没到，我们先进去准备一下。苏然看了一眼手腕上的手表，狠狠地松下了一口气。将车交给负责停车的酒店服务生后，苏然便带着林天生往酒店大门走去。林先生好，欢迎光临。两人刚走到大门外，便是看到几十名酒店服务员排成了2排，很是热情的接待。这可把苏然给整懵了。林天生也是一头的雾水，此时的他并不知道这次是苏然跟叶婷的饭局。当然，现在的他都不记得叶婷是谁，因为当时叶婷自我介绍时，林天生根本就没听进去。林先生，苏小姐，你们来了。又在这时，叶婷带着叶枫从酒店里迎了出来，面带笑容的对着林天生微微弯腰施礼。叶大小姐，叶少。苏然吓得连忙不停的弯腰回礼。这可真是逆天了，苏然这回只是想请叶婷帮忙，真没想到就连叶家的未来继承人叶枫都一起来了。反而是林天生一脸的漠然，回忆了老半天才记起来叶婷的样子。此时的苏然看见自己边上的林天生竟然无动于衷，赶紧拍打着他低声提醒道，还不快赶紧给叶小姐跟叶少问好。林天生回过了神，随即对着叶婷说道，我想起来，原来是你。语气中哪里有丝毫的尊重，更多的是惊讶。苏然吓得脸色铁青，心想这回怕是要完蛋了。叶家在江南市的地位是何等的尊贵，传言叶枫对敌人那更是一个手段极其残忍的人。林天生这般没有礼数，要是被他记上心，恐怕苏家这回哪怕是神仙来了都救不了。正当苏然心中暗暗后悔，叶婷突然对林天生低头哈腰的开口道，林先生，是我，上次的事情我还没能来得及好好谢你呢，希望你不要见怪。
这位是舍弟叶枫，往后还望先生多多担待。叶枫有了之前的提醒，对林天生自然不敢有分毫的怠慢，连忙迎上前一步，谦卑地说道：“林先生你好，初次见面，在下叶枫。”林天生满脸不在乎的道：“你们好，我妻子说要带我来吃席，该不会就是你们吧？”见得如此一幕，苏然震惊的那樱桃小嘴张成了一个大大的 O 型，他简直无法相信林天生居然真的跟叶婷认识。叶婷微笑道：“是的，林先生，我接到苏小姐今天早上给我打的电话后，立马就过来安排了。”林天生道：“那还等什么？赶紧开吃吧。”而正当这时，一名保镖突然来到了叶枫的跟前，凑近了他耳边嘀咕的说了些什么。听完保镖的汇报后，叶枫脸上的笑容顿时一冷，立马沉声道：“去做掉他们。”是得令后，那名叶家保镖便匆匆离开叶枫，随之又转变回了原本的笑容，对林天生说：“一些麻烦的小眼线，让林先生见笑了。”林先生，苏小姐，菜已经让人做好了，里面请。林天生很是满意的点了点头，随之又对一旁懵逼的苏然说道：“你看看人家的态度，这才像话。”说完后，便跟着叶婷俩人走进了酒店内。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回过神的苏然也顾不得心中的疑惑，紧接着跟上了林天生的步伐。别的不说，就以叶家曾经对苏家爱搭不理的态度，想巴结他们一下都不行。今天这事显然太过于离奇了，不过也不能怪人家，毕竟别人的实力就堂堂正正的摆在那。在饭桌上，苏然找了个机会，直接道出了自己找叶婷的缘由。林天生根本就没有在意他们两人的谈话，一杯酒下肚后，嘴里咬着根牙签，自顾自地想着自己的心事。原来如此，苏小姐，你放心吧，我叶家一定会给苏氏集团提供资金帮助，区5、6、10亿而已，就当是为了我们两家的友谊，以后也不需要偿还了。往后要是还有什么困难，苏小姐，你随时开口便是，我叶家必定会义不容辞。得知苏然的目的后，叶婷满不在乎地呵呵笑道，并示意一旁的叶枫做事。叶枫意会，马上拿出了手机给叶氏集团打去了电话，让财务交接，立刻给苏氏集团的账户转账60亿资金。挂断了电话后，叶枫对叶婷说道：“姐，都办好了，小事一桩。”叶婷满意的点了点头，这可把苏然给高兴坏了。他万万没有想到事情居然如此的顺利，而这一切似乎都是因为林天生。他不敢有所怠慢，急忙起身对着叶婷跟叶枫不停道谢：“谢谢叶小姐，谢谢叶少，今天的恩情我苏然不会忘记的。”叶枫却是说道：“没什么大不了的，只要林先生发话，哪怕是让我姐嫁给林先生，我们叶家都会毫不犹豫的答应。”此话一出，苏然顿时一愣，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叶婷脸色羞红，一脚朝着叶枫直接踢了过去：“你胡说八道什么呀你！”说完还不忙瞄了林天生一眼，可林天生神色漠然，似乎没有听到刚才的话一样。苏然只得尴尬陪笑，不知为何他心底竟萌生了一丝的醋意。林天生再怎么废物，那现在也算是他苏然的东西，怎么可能要跟别人分享？可人家毕竟实力碾压自己，又刚帮了自己一个大忙，苏然明面上自然也不敢多说什么。那么好吧，饭也吃完了，你们的事情也办妥了，今天就先这样吧。林天生站了起来说道，随之又指着叶枫说道：“你小子有前途，如果以后有机会跟我混得了。”说着便又让一旁的服务员拿来了一支笔和纸张，刷刷的把自己的号码写下，递给了叶枫，又是道：“这是我的联系方式，往后有什么事需要我帮忙的，随时打给我。”听到这话，叶枫跟叶婷面色大喜，连忙起身，双手接过了林天生递过来的纸张，不停道谢：“谢谢林先生。”跟叶婷、叶枫姐弟俩辞别，苏然带着林天生离开了银河酒店。即将上车时，苏然对准备打开后座车门的林天生道：“坐副驾驶，老坐后座干嘛？怕我吃了你吗？”林天生无语，不过也没有说什么，顺他的意坐到了副驾驶上。在把林天生送回去的路上时，苏然实在按捺不住心中的好奇，便是对林天生问道：“你到底是怎么跟叶婷认识的？为什么这件事我一点都不知道啊？”林天生连看都不曾看他一眼，随即说道：“我认识的人海了去了，还有妖族、魔族、鬼族。你认识我才几天，难不成还要我什么都跟你说吗？”苏然道：“不是我说，你不就是一个乡下的穷小子吗？怎么可能会跟叶婷大小姐认识呢？”林天生依旧看着自己的手机屏幕，不曾抬过眼，并且语气有些不耐烦的道：“好好开你的车，帅哥的事情你少打听。”这句话当场又把苏然给呛住了。这路边随便拉来的一个丈夫，还真特么的是神了。半晌后，苏然心里仍是无法释怀，便是说：“是啊，瞧瞧人家叶大小姐的家境，别人都主动给联系方式了呢，而我这养了一个白眼狼，到现在连个号码都没有。”不知为何，一想起当时叶枫当自己的面说出那话，苏然心中就有一股说不上来的难受。这是要让他自己难堪，可如果真是这样，也不至于拿叶婷来说是吧？最让他苏然气恼的是，当时你叶婷脸红个屁啊！难不成还真想嫁给林天生吗？他是越想越烦，
心里总觉得叶婷跟林天生指定是有过什么事瞒着自己，怪不得叶婷这次这么好说话，这么客气，60亿说给就给了，还不需要他苏氏集团还，而且还把叶枫给带来。但好强的他，林天生自己不说，他又不好拉下面子去多问，毕竟自己之前多么的看不起他呢。事情是得到解决了，可苏然并不觉得能有多开心。难不成叶婷是看中了林天生的身材跟帅气？这货随便收拾一下，确实是有迷倒万千少女的资本。苏然越想越是心烦，都这样了，还要被人绿了不成？以他的姿色，真不该啊！林天生只是白了苏然一眼，随之也没再搭理他，自顾自地玩着自己的手机。我不管，你以后少跟叶婷联系。苏然冷不丁的又来了这么一句。林天生诧异的道：我要跟谁联系，还得经过你同意。你每个月才给我区5万块钱，就想把小爷我买断啊？苏然道：你不要忘了，你现在是我苏家的上门女婿，我只是提醒一下你，注意自己的身份。林天生有些生气道：别再拿这事来压我啊，小心我真的会翻脸。苏然有些委屈道：难道不是吗？入赘我苏家还委屈你了，我每个月给你5万也不算少，哪怕是你出身低微，我们家也没有真的放弃过你，但你除了气我还能做什么？苏然说着说着便是红了眼眶。他打小出身高贵，长大后也从来没有谈过恋爱，更没对那个男孩子动过心，到最后竟然还被自己的闺蜜林薇薇给狠狠地摆了一道，嫁给了这么一个玩意，被家族里的人看不起，被外人看笑话不说，心里好不容易对他有些感觉，但如今看来，这货竟然还要绿了自己。苏然越想心里越委屈，最后竟然哇的一声哭了出来，我的命好苦啊，呜呜。看见他这模样，林天生面色一惊，急忙道：给我好好开车，死的可是你自己，不是我。再说你委屈个什么？今天要没我，你能让叶家给你60亿吗？听到这话，苏然这才止住了哭声。那你老实告诉我，你跟叶婷是怎么认识的？林天生不想再跟他说这些话题，于是说道：他之前中了煞气，恰巧被我遇上，我就随手给他解了，就这样。苏然闻言，小脸上布满了深深的质疑，他不懂所谓的煞气是什么东西，所以接下来也没再过多追问，因为他能感觉到林天生好像是真的有些生气了。这个解释似乎也能说得通，否则以叶家的高傲，怎么会如此尊重林天生呢？把林天生送回苏家大门前，苏然突然对林天生叮嘱道：下午我妹就该到家了，我们结婚的事情她在学校时已经知道了，等会你们好好说，要么就别理，可别闹别扭，更不能欺负她。林天生摆了摆手道：我还是那句话，我从不与蝼蚁一般见识。瞧见他又是这副德行，苏然也只是斜瞪了他一眼，随之便驱车回了公司。与此同时，林总，我们派去跟踪苏然的眼线被人做掉了。一名黑衣光头男人在一处办公室内对着一名脸色阴沉的男人说道，而这名面相不善的男人便是林家的大少爷林峰。被做掉了？这么快就被他们给发现了吗？林峰缓缓开口。光头男道：好像是叶家的人做的。听闻这话，林峰脸色一沉，叶家？哼哼，叶婷也不知道上哪找到了个高人，居然能把体内的煞气给解掉，这次算他走运。好好，迟早有一天，我林家定会灭了整个叶家，到那个时候，整个江南市都是我的了。光头男又是问道：大少爷，要不要再派人去监视苏家？林峰眼神一眯，片刻后说道：算了，苏家已经废了一半，在苏然手里更加成不了什么气候，我们只要多注意叶家跟秦家以及另外几个势力的动向就行了，尤其是叶枫那小子。至于苏然，不过是一个有点姿色的小婊子罢了，迟早有一天，我会让他沦为我胯下之奴，然后受尽凌辱而死。哼哼，他不是自命清高吗？到时候他就会知道什么叫做后悔。林峰说完后，嘴角扬起了一个无比阴险的笑容，让人看了不寒而栗。随之又对光头男道：行了，你先去吧。光头男恭敬的道：是，大少爷。叶婷吗？有些本事，居然能解掉那位大人的煞气，真不愧是江南的100年大家族。林峰一人端坐在座椅上，喃喃的自语。林峰！一道嘶哑刺耳的声音忽然响起，紧接着跟前的空间一阵扭动，旋即又是嗡的一阵，一个黑气缭绕的人影凭空而现，其拥有无比邪恶的猩红双目。此人刚一出现，竟能令得房间里的温度骤降。林峰见状，神色大惊，连忙从座椅上起身，一步并作2步的迎到了黑影的跟前，立马单膝跪拜道：参见无影大人，有人解掉了你打入叶家那小妮子身上的煞气，我竟无法能探知此人的存在，他的修为绝对不在我之下，过几天便是你们江南市的商业交流会了，为避免事情有变，计划需要暂停，在我探查出那人之前，你切记不可轻举妄动。黑影的声音嘶哑并邪恶，让人无从分辨雌雄。听闻这个命令，林峰脸色顿时大变，回应道：是，大人。黑影说完后便又扭曲起来，
直到消失的无影无踪。居然连无影大人都惧怕，帮助叶家的那人到底是何方神圣？林峰缓缓起身，目光阴沉。此时林天生刚回到别墅中，在某个瞬间，他竟然感知到了邪修出现的波动。金丹期大圆满，有点意思。林天生嘴角上扬起了一抹不屑，看来对方发现了叶婷身上的煞气被清除了。林天生本可一念追踪并将其当场灭杀，但转念一想，他倒是想看看这些邪修在这个末法世界隐身于凡人幕后到底想要做什么。江南市兴许是有什么他们需要的东西，否则他们不会出现在这里。闲来无事，林天生便又掏出了手机，开始玩起了游戏。仙王之威严已被他隐去，现在的他所表现出来的不过是他这个年纪的普通人该有的性格，打打游戏啥的倒也自在啊。不出片刻，门外突然传来了仆人们的声音：“二小姐。”随后又是一个有些稚嫩的女孩子声音：“我姐不在家吗？”仆人道：“大小姐还在公司，只有姑爷在。”“哼，还姑爷呢？他长得帅吗？要是样貌平平无奇，我可不认。”女孩的声音特意加大了几分。帮忙拿着行李的管家七叔道：“二小姐不得对姑爷无礼，他可是你亲姐夫。”随着话音落下，一行人走进了大厅。苏可欣两眼一扫，便是看到背靠在沙发上，两手端着手机，正认真打着游戏的林天生。嘿，长得倒是帅气，我姐姐有福气啊！看到林天生的第一眼，苏可欣觉得这姐夫还不赖嘛，刚好长在他的审美观上。至于穷什么的，样貌主义的苏可欣才不在乎呢。反正他觉得他家有的是钱。听闻声音，林天生抬起头来一看，便是看见一名年纪约莫19岁，留着一头乌黑长发，容貌精致的女孩正对着自己笑。她笑容阳光，穿着一身运动装，脸上没有涂抹一丝的胭脂水粉，却显得格外白净。长相确实是与苏然有几分相似，但身高仅有165的样子，而且气质上也差了苏然好大一截，胸前也没有苏然的那么浑厚，估计得亲上好几两。这小姨子主打的是一个水灵可爱。姑爷，这是二小姐。七叔对着林天生介绍道。苏然跟我说过了。林天生说着便放下了手机，起身对苏可欣又是说道：“你好啊，小妮子，我是你姐夫林天生。”苏可欣愣了一下，随之走到林天生跟前，紧接着又是围着他上下打量的转了一圈。啧啧，你好高啊，胸肌也不错。我听我妈说你是一个没本事的人呢，不过我觉得只要能让姐姐开心就行。但作为苏家的女婿，你觉得你够资格吗？苏可欣将目光放到了林天生的脸上，质问道。林天生阴沉一笑，也许不够。一旁的七叔嘴角不停抽搐，在回来的路上，他已经想到了这一幕了。苏可欣的性格比较开朗直爽，他是有什么就说什么。但有一点是好的，他并不会因为自家的富裕而低看任何人，这或许是他还没有彻底长大的缘故。二小姐坐这么久的飞机也劳累了，要不先去洗澡休息吧。七叔上前提醒道。听闻七叔的声音，苏可欣这才将目光从林天生的脸上移开。是呢，真是累死我了，在机场还遇上一个下头男。说着便一蹦一跳地跑上了2楼。林天生也没在意，随之又坐回沙发上自个玩了起来。约莫1个时辰后，苏可欣换上了一条牛仔短裤，上身一件白色 T 恤，又来到了林天生的跟前，对着他问道：“听说你没入赘到我们家之前是一个落魄街头的小乞丐？”林天生没有理会。苏可欣又问：“听说还是薇薇姐强迫我姐姐嫁给你的，这些都是真的吗？”林天生还是没有搭理他的意思。看到林天生丝毫没有要跟自己搭话的模样，苏可欣愣了一下，随之从口袋里掏出了一个小西瓜条玩偶，便按了下去。家人们谁懂啊？我真是无语死了，下头男！嘤嘤！听到这个令人不爽的声音，林天生随即抬起目光，不解地看向了对面的苏可欣，有些不悦地问道：“说谁是下头男呢？”苏可欣看到林天生的表情变了，连忙摆手说道：“没说你。”林天生见他一副惊吓的样子，也便作罢。时间很快就来到傍晚，苏然下班回来，刚弯下腰来，还没来得及脱下脚上的高跟鞋，苏可欣便一把抱了过去，把苏然都给吓了一大跳。姐姐，两姐妹大概有半年没见了，足以见得两人感情很好。苏然很是温柔地笑道：“可欣，你回来了，在学校还好吗？”苏可欣连连点头：“一切都好着呢。”苏然笑道：“好就行。”说着便扫了一眼大厅，问道：“你姐夫呢？”苏可欣神色有些不悦：“姐夫？姐姐，那样的男人你真的会喜欢吗？”